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鸭梨。我刚取回来一个快递，然后就是我买了一套化妆品，这么大一个，没想到这么大。然后现在需要打开看一下。我买的雅诗兰黛佩兰诗系列的小中瓶，我的化妆品用完了，我现在需要把它打开。打开吧，来看一下，这里面水乳，然后有一系列的东西，打开好不好？好。还有一个这样的按摩仪，看哪个？就是我跟男生是红色的。行，穿红色的吧。这是你买的吗？什么呀？这是你买的吗？我刷过。这玩的是红色的。妈，我去找二去了啊！你看看他爸。那个另一条裤子。现在是8点，晚上7点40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去我们小区楼下的门诊，因为我老公发烧了，昨天晚上就发烧了，38度。然后现在是今天上了一天班，还是38.5度。爸爸发烧了，然后正在那个门诊那个地方打滴流，我们准备去看望爸爸。好，我打开门了。气死了！看看你，怎么回事？我的手。还有多溜。我一边让他看看我的嗓子。贴吧，带我看看。干嘛？妈妈也咳嗽了。马怎么？你说啥？你说你想回家？回家干啥呀？想奶奶了。那你跟爸爸拜拜吧，咱走吧。什么？爸爸呢？爸爸还在打针呢。我要手。现在爸不好。